明报社评，欧洲议会上周四以压倒多数通过动议，正式冻结中欧全面投资协定 CAI， 理由是中国政府在三月因新疆问题对欧盟机构及民意代表实施了反制裁。应该看到，欧洲议会本来就是欧盟各机构中对华敌意最深的，对 CAI 从一开始就持反对立场，通过这种无约束力的动议并不令人意外。CAI 都各自对中欧关系固然带来一定冲击，但对中欧经贸关系的影响象征大于实质，未必有太多实质伤害。而且欧盟原本就是 CAI 获益较大的一方，若协议果真拉倒，中方丢的是面子，欧方失的是里子，欧盟的损失显然更大。苹果头条，今年是六四三十二周年，维园或许没烛光。和世界各地许多社会运动一样，八九民运最先由学生发起。1989年4月15日，中共前总书记胡耀邦逝世，触发大学生对改革的呼喊，之后民众加入，写下永不磨灭的历史篇章。六四镇压后，北京对被认为是民运主要组织的北京高校学生自治联合会北高联21名主要成员发出通缉令。32年后，他们或经牢狱之苦后离开中国，或以自己的方式流亡海外。王丹表示，维园若没烛光，虽感可惜，但也是意料中事。他呼吁港人要作好一切思想准备，保存记忆，不要放弃，记着吧。东方政论，真的假不了，假的真不了。一场世纪黑暴将香港大好山河彻底破坏，让全城正常市民陷入恐慌，当中一个又一个谎言如同助燃剂，令暴乱一发不可收拾，尤以爆眼里最具代表性。人们手掩一眼，高呼以眼还眼，犹如图腾一般，将这场黑色暴乱推向最高峰。如今事过境迁，本报独家踢爆爆眼里不但没有爆眼，甚至喜滋滋飞往台湾。真相水落石出，为整个社会付出的代价却是太大。星岛社论，新冠肺炎疫情回稳，为本港仍面对零星个案的威胁。前日初步确诊的一名39岁外佣，昨日正式转为确诊，为源头不明个案，本港持续多日的零确诊正式断缆。令人关注的是，昨日初步确诊个案中，还有至少两宗不明源头的本地个案，当中包括一名带有 N501Y 变种病毒的飞员，即英国变种病毒株，意味着再有变种病毒株流入社区。港府昨晚随即封区强检外佣居住的大角咀维港湾第六座，另有一名在官涌体育馆疫苗接种中心工作的护士亦初步确诊。经济社评，公务员事务局局长聂德权昨天指清零有望，复常关键在提高接种率。目前接种率偏低，皆因大部分市民对疫苗犹豫，港府宜参考外国经验，善用胡萝卜加大棒，推出有因能即时让市民享受便利，在必要时更要像安心出行般强力执行，令人不再观望，才有望提升接种率。聂德权指，疫苗施打了三个月，89万人已完成两剂疫苗接种，另有124万人打了第一剂，跟疫苗屏障仍有很远距离，若想跟内地和外国恢复通关，需大幅提高接种率。女士的头发不够强硬，男士又有中年危机，地中海的烦恼，找啱一隻洗头水是很重要的。要激活毛囊，控油去屑，固发、育发、防脱发，
我哋推荐韩国 JW 洗护系列。